哇，真的好多酱啊！Hello 呀，姐妹们，今天我们奶黄局那我要开动喽！我们先来一个奶黄双拼蛋糕卷。先吃的这一半是葱香味的，嘿嘿，甜咸口直接给我吃开胃了。哇，真的好多酱啊！好久没吃酱多多，真的好馋好馋呀！好好吃啊！它这个蛋糕体吃着软乎乎，奶黄酱还是甜甜的味道。我感觉这款比原味的好吃太多了。哇！还有这么多酱！我的妈呀！一口下去真的好满足啊！毛巾卷，奶奶的黄色真的好诱惑我呀！奶黄是淡淡的咸和奶油结合在一起，真的绝了！当当，还有奶黄雪胖子。吃完这个我真的巨馋大福，所以我决定过几天爽吃一下，哈哈。依旧场外嘉宾。奶黄大泡芙。我的妈呀！一口疯狂爆浆了，外皮软软的，有点类似于菠萝包的口感。全是酱里面。哇，太好吃了！这个好吃到有点过分了。再来一个。哇！奶黄酱吃起来奶香奶香的，还带有很多的咸蛋黄颗粒，真的是在喝酱，吃起来真的超爽。嘿嘿，再来个大瀑布，多到往外溢。奶黄酱好浓郁啊，中间加了层奶黄奶油和南瓜泥，沙沙的咸蛋黄颗粒超好吃，吃起来口感好丰富，虎皮也很松软。精华全掉了。奶黄千层，这个千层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比较碎。都怪俺放冰箱时间长了，直接折损了1元大酱。但是丝毫不影响这个奶黄酱的好吃，不敢想象刚到的时候吃能有多爽啊！最后一个奶黄酱多多，这个真的巨好吃，每一口都超满足，真的太解馋了。
剩下的酱也不能浪费，全部喝光光。哇！今天就先到这里了，拜拜喽。